有四个人，我廖仁帅、小杰、Kid 要争夺这两位。婴儿退出吧，婴儿。婴儿，婴儿。哎、欸，你未满十八岁不能赌博哎、欸。我二十了，我不好。好。哦。这一把两万哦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数字，不要这样，小心点嘛！为了两万，你可爱，神经病，神经病，是有问题是吧？脑子？哎呀，哎，海带拳呐，海带吗？海带拳呐，海带拳，他不会了。我想要猜拳，最简单，最快，猜拳的，哎，加油，好。我们现在搭配小杰的智商，就是一拳定胜负。太感动了，太感动了，对，太感动了。现在啊，李博山，一把刀丝的，不，啊！拥抱我，拥抱我，拥抱我，就拥抱我。你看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天力啊！你赢了。怎么样？红发糖的尾牙吗？怎么样？为了两万？我以为奖金有200万，只有两万而已，搞得那么给钱？给钱啊！机密啊！